我说也有理有气，这子熙他还挺沉稳的呀。何志南又犯花痴了，说好了搞事业不可救药的恋爱。傻搞事业。有酒啊，你在干嘛？今天晚上的氛围有些危险，没出息。我搞事业的，顺便谈谈恋爱。这就是，别怕谁。你愿意入股我的人生吗？